走，派人。哟是，你们保管得很好。爹，啊，我是少军。 有两下子。在哪儿？给老子打！我们不能这样躲着，得去帮帮邵俊科。危险，不要命了！也不知道猴子那边怎么样了，他还有伤，撑不了多久的。铃木五雄，郑少君，很好。现在我们都知道了对方的位置，这样可以节省很多不必要浪费的时间。在杀了你之前，我得先跟你掰扯掰扯。祸不及家人，咱俩的私人恩怨和我爹还有杜鹃没有任何关系，你把他们放了。祸不及家人，这话你也好意思说出口？那我哥的死怎么算呢？谁把他杀了，他就必须死吗？还有他的家人，我要让你尝尝失去亲人的滋味。杀死你哥哥的人不是我，是你们的天皇和你们的帝国。从你们踏上这片土地起，你们的命运就注定是死亡和失败。别那么多废话了，我就让你死个明白。你爹和杜鹃，一个在济慈医院，一个在内田道馆，你就算救，也只能救一个。你拖的时间越长，你亲人活的几率就越少。那就让我们开始吧。
兄弟，少爷，少军哥，少军哥，兄弟，少军哥，兄弟，少爷，兄弟，兄弟，少爷，兄弟。祭祀医院，一个在内田道馆。我们只有20分钟的时间。内田道馆略近一些，你和铁路去，我们去祭祀医院。走走。停！就他妈一个人，老子不稀罕。去堂口看一看。是。我答应过武兄，如果4点钟他还不回来，我就先杀了你，然后再去找他。无论如何，也算是为二哥报仇了。你的武雄不回来了。你把他杀了。 怎么会，武兄，武兄，武兄！杜鹃姐，对不起。